顾长生，今天要是再拿不出3000块钱租金，老子立马把你那些破种子和烂机器全当废铁卖了！赶紧滚蛋！陛下，大旱3年，上天示警，京城外连观音土都被灾民吃光了。您若还不肯下罪己诏，退位让贤，满城百姓今日便要化作厉鬼来索命了。你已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国库空虚，滴水不剩，还要死撑着这皇位吗？不如早早退位，将江山交由哀家与摄政王共治。太后，你们勾结江南粮商，掐断京城粮道，恶意囤积居奇，将1斗米炒到10两黄金。你们不是在逼朕退位，你们是在喝大宗百姓的血。朕今日便是引火自焚，与这皇宫同归于尽，也绝不把大渊的江山交给你们这群蛀虫。干旱是吧？缺粮是吧？喜欢吸水是吧？老子今天让你们吸个够！连种子带化肥，给老子灌满！我看谁敢让他死！水，是水，天降奇水，这是甜的，这是活命的水啊！快看地上，那是什么仙法？粮长出粮食了，一夜抽穗，这是见所未见的奇遇啊！陛下洪福冲天，天降奇水2种，这是天佑大渊呐！无论您是何方高人，此等再造之恩，苏清渊纵然倾尽大渊举国之奇珍，也定要涌泉相报。这也太魔幻了。姓顾的，时间到了，赶紧给我滚！3000块钱租金交不起，你搞个破草根在这装神弄炫，还估值无法无量。顾长生，我看你是破产破的精神失常了吧？既然你交不起租金，这破草根、破这对破鼻子就全当抵押了，老子拿去夜市当工艺品卖。姓顾的，你敢打老子？你信不信老子现在就叫人把你的腿打断，把你这堆破烂全扔大街上？你可以试试，碰坏了这株草的一根须子，把你全家的器官卖了都赔不起。长生啊，你小子破产失联了1个月，我还以为你想不开。等等，你摄像头里拍到的那是什么东西？初老，一株带原土的活体蜘蛛，我刚用 AI 识别过，疑似魏晋南北朝时期就绝迹的紫血灵芝。您老长长眼。特征吻合，色泽脉络，甚至那股荧光反应，绝对是真品，而且活性竟然如此完美。长生，你在你的破产仓库是吧？待在那儿别动，千万别动。老夫刚好在隔壁市参加中医药产业大会，我马上带着投资人坐直升机过去。请群演演双簧，坐直升机，你真是穷疯了！老子今天就叫人。
仙草，真的是绝技的仙草啊！奇迹，这是华夏中医药史上的旷世奇迹。只要提取活系细胞进行现代培育，它能颠覆全球的抗衰老和绝症靶向药领域。楚老，不仅如此，这是与紫雪灵芝配套的古代皇家绝版玉肌养颜古方，纯天然非遗配伍，能完美激发灵芝的药效。古老弟，英雄出少年，这株活体母猪杀上你的独家古方，咱们按技术和原料入股，我首期个人注资5个亿，咱们立刻联合成立大渊神草国潮药创实业集团，生产基地就落地在你的老家，带动草药种植产业链，你占股60%，出任集团董事长兼 CEO， 如何？顾爷，顾董事长，我瞎了狗眼，租金我不要了，这仓库送您了。秦董，合作愉快。不过这里太脏了，麻烦您的保镖帮我清一下场。世外有人亲戚，德莫大恩，天降奇水2种，京城粮荒本已解，然太后一党狗急跳墙，竟联合江南商会，大肆买空城中盐巴、铁与御寒不匹，致使物价爆100倍，民不聊生。更为恶毒者，太后暗中散布谣言，称夜抽岁之稻粮是违背常理，实之必然瘟疫。今夜，太后更是在太和殿广场立下一尊无字石碑，扬言明日大朝会，上天将降下血杯神罚，以正清英触怒上天，意图煽动文武百官与百姓暴乱。清英虽有一腔热血，却不通这借鬼神之名的要挟之术，更无力打破盐铁封锁。大渊今夜，望将阁下指点迷津。好一个毒妇，好一群发国难财的畜生！既然你想用封建魔法忽悠古代人，那老子今天就用最顶级的现代科技奇观，把你那层虚伪的画皮撕得稀巴烂。苏清勋，撑住！明日大朝会，我会让大渊国的所有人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降维打击。我要让太后这老妖怪被科技的铁锤砸得连渣都不剩。昨日那场妖雨以及一夜抽取儿的妖粮，已在城中引起恐慌，此乃妖邪乱国之兆。哀家昨夜梦得仙人托梦，这块石碑便是上天降下以辨真伪的神物。若你得位不正，触怒苍天，石碑便会气血示警。太后所言极是，百姓愚昧，误知妖粮，若不顺应天意，大渊必遭天谴。石碑踢血，天意不可畏，请陛下立刻下罪己诏，废除帝位，交出玉玺，以平息天怒。请陛下退位，处死妖孽。皇帝，铁证如山，上天要收你的皇权，你还有何话可说？太后，你费尽心机搞出这种低劣的障眼法，真以为能瞒天过海吗？既然你说那是上天的警示，那朕今日便让诸位见识一下，什么是真正的光影戏法，看看是谁在装神弄鬼，谁在祸乱朝纲。那是什么妖怪？神神迹，天神显圣了！这才是真神显圣啊！石碑泣血是假的，是太后让我们涂的药水啊！大渊律法，囤积居奇，逼死人命诛。太后一党私藏官银300万两于城西地窖，刑部尚书私占2田万顷。江南商会恶意哄抬盐铁，罪无可恕，铁证在此，天理昭昭，尔等还不伏法？这不是真的，这是妖术之假的！哀家烧了所有的账本，你们不可能有证据。就算有这些虚糊的东西，没有实物账册，你们也休想定哀家的罪。太后，你以为烧了旧账，朕就查不清你们的烂账了吗？世外高人已传授朕复式记账神术，每一笔银子从哪来到哪去，借贷相等，有借必有贷，只要核对你们手下的钱庄流水和你名下的田产，只需半日，朕就能把你们这3年来的每一笔开墨算得一清二楚，连1文钱都差不了。玉泪君何在？将太后一党全部拿下，按照天上显示的藏赃坐标，给朕去抄家。若对不上复式账本，诛9族。大渊国内政已稳，接下来就该安心等安心搞我大渊神草的现代商业版图了。
室外有人救命！内乱虽平，大渊危矣。北京木天狼国遭遇100年血灾，10万重甲玄铁骑饿红了眼，便屠生3日，鸡犬不留。亚渊兵力空虚，国将不国。喂，老王，把你仓库里滞销的那批玻璃不流水晶球盘到10万件建军大衣全给我打包。另外，帮我联系最大的制糖厂，我要成吨的廉价白砂糖。陛下，敌军先锋已经开始集结了，他们饿疯了，一旦城破，天门关后方的9州平原将化作人间炼狱啊！敌众我寡，这仗根本没法打，求陛下速速退回京城，老臣愿以死殉国。等兵器对撞太低级了，不要放箭，不要迎战，在城墙上架起100口大铁锅，烧开水，等我的货。传朕旨意，全军收起弓箭，立刻在城头架锅烧水。陛下，这可是自寻死路啊！儿郎们，冲进天门关，抢他们的粮！大渊国的2脚羊就是我们的口粮！杀！按高人指示，把那白色的粉末全部倒进飞水锅里。所有将士，立刻换上这种绿色的神衣。什么味道？好甜，好香！不要停，继续冲！天哪，那是神界的水晶吗？竟然如此纯净！大渊国怎么会有这么多无价之宝？还有那种看起来比羊皮袄暖和100倍的绿色神衣！天狼国的将士听着，朕的大渊得世外高人庇佑，有用之不尽的仙玉糖水，有御寒的神衣，更有无数水晶至宝。今日只要你们放下兵器，归顺大渊，为大渊修路、挖矿、放牧，干1天活，赏1大碗神仙糖水，赐琉璃神杯1个，干满3天，每人赐神衣1件，保你们这个冬天不再冻死1人。女帝陛下，我不想打仗，我只是想活下去。我想喝汤船，我愿意给您挖矿，我有1把子力，不给您挖1次矿。我们也愿意，求陛下上口糖水吧。拿什么打？我天狼国愿举国通商，世世代代做大渊国的雇佣。什么10万铁骑？这明明是10万个廉价的高质量劳动力啊！室外有人亲启，糖衣炮弹之际，惊为天人。10万铁骑已全部转化为我大渊劳工，举国沸腾。然劳力虽重，危机却再生。地下水网干涸已久，10万劳工要在各省开荒种地，仅靠人力去数里外的河流挑水，根本无法灌溉那满城的杂交水稻。秧苗若断水3日，必将枯死。且城中无照明之物，10万劳工夜间无法劳作，该当如何？挑水、点油灯，用纯人力开荒。大渊国啊，大渊国，你们的人力已经到位了，是时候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叫属于现代华华的赛博农业基建了。喂，王老板，把你们市场里所有大功率的农用 DB 米受管棒道，还有2万套户外 PVC 太阳能路灯全给我装车。陛下，来不及了，地下水太深了，人力根本挑不完。就算这10万人类吐血，1天也浇不完1000亩地。再断水3天，世外高人赐下的这100万亩神粮就要活活渴死了呀！难道天真要亡我大渊？是世外有人，高人没有放弃我们。靠人力挑水，点火把种地。大渊国既然认我这个世外高人，我就不容许你们的生产力这么低下。按图纸铺设管网，今天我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叫现代农业基建。全军听令，10万劳工立刻停下挑水，按照图纸将这些黑色长蛇铺设到每一块田地，将那钢铁巨兽放入深井水潭之中。出水了！这钢铁巨兽不用马拉，不用人推，竟然自己把水喷到了几10丈高的山上，不用挑水了，它自己会灌溉。光天亮了，神光，这是驱散黑夜的神光啊！高人赐福，大渊国乃神眷之地。楚老院士是和秦董的资金已经全部到位，凭借紫血灵芝，大渊神草集团即将引发国际医药界大地震。我在现代的事业起飞，大渊国的农业根基也彻底稳固。世外有人救命！不夜城神光冲天，10万铁骑归降之变已彻底惊动天下。9州最强霸主大楚国
眼红我大渊造物，强行救济周边6国诸侯。大楚皇帝亲率100万诸侯联军兵临边境，他们狂言，若不交出造物秘方，让女弟子自负入楚为奴，明日午时便踏平天门关。我大渊巨国兵力不足5万，文明之火将熄，求有人垂帘指路。好一个大楚国，好一个100万联军，想要造物秘方，想要掠夺大渊的基建成果。既然你们这帮古代土 buff 不懂得什么叫和平通商，那我顾长生今天就亲自给你们上一堂刻骨铭心的现代物理课。苏青云，不要慌，让他们来，老子今天就让这100万联军见识一下什么叫超越了他们3000年的雷霆防线。苏青云，朕给你最后一次机会，交出所有造物秘方，束手前来归顺，听凭朕调遣，否则100万大军冲锋，顷刻间踏平大渊国境，那些奇特器物全都是朕的。大渊的基建乃世外有人下注的文明之火，想动大渊的农田和光明，那就从朕的尸体上踏过去。在大楚100万大军压境前，世外高人顾长生便砸下1000万重金，连夜送来了真正的现代工业怪物。按照精确的图纸，大渊守军与劳工已在天门关外设下了无法逾越的隐形智慧电网。那是什么妖法？没有方剑，没有巨石，朕的铁符通为什么全倒下了？力量，陛下，那是看不见的神奇力量啊！大渊国有高人庇佑，碰之就会失去行动能力啊！这根本不是人能打的仗。不准退，给朕冲！那不过是障眼法。雷霆防线，这是世外有人降下的雷霆防线。物理学，世外有人说了，这叫现代物理学。电网只能击碎你们的幻想，真正能让你们心悦诚服的，是我的经济战。打打杀杀多没意思，我要把你们带来的100万大军全都变成超级消费。大楚国以及6国联军听着，大渊国乃我现代文明庇佑之地，这雷霆防线不过是给尔等的一个警告，我要制服你们，易如反掌。但今日我不伤人，我要跟你们做一笔生意。你们不是眼红大渊国的粮食，眼红那些能彻夜长明的太阳能灯，眼红这抽水的机器吗？现在机会来了，大楚皇帝带着6国国军放下武器，走到电网前，只要你们愿意签订9州经济联盟盟约，用你们各国的特产矿石皮毛来换，赐你们无尽的神光与良种。荒谬！朕带甲100万横扫9州，岂会受你这妖术胁迫去通商？你们不过是仗着这诡异的雷霆防线苟延残喘罢了。6国国军听令，立刻驱赶流民和奴隶，上前填明那道防线，用木桩砸断那些线。只要破了这妖术，大渊国的一切就都是我们的。还不死心是吧？觉得老子的经济联盟委屈你们了？既然语言说不通，那就给你们上点硬菜，让你们这群古代土包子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降维诱惑。护驾，快护驾！此乃世外高人赐予的精致血盐。没有苦涩味，只有极致的纯正咸。这等橙色的盐，只有天上的仙人配享用啊！如果有这种盐，我军将士怎会负重乏力？
火折子，不用碎石，凭空借火，这是神器，真的是神器！看看你们百万大军那饿得发绿的眼睛，你们以为自己是九州霸主？在我眼里，你们不过是一群守着金山要饭的叫花子。大渊国的仓库里，这种血岩堆积如山，这种凭空借火的神器数以万计，更有亩产千金的神级良种。现在我再给你们最后10秒钟，是继续为了那点可怜的虚云心强攻雷霆防线，落得个全军覆没、身死国灭的下场，还是放下武器，签下九州经济联盟公约，用你们国内那些烂在山里的矿石和药来换取这真正的天国繁荣？10、9，不能签！这是大渊的诡计，给朕冲啊！去他妈的霸业！老子要血岩，老子良种，老子要让国民活下去！我央国愿签盟约，愿尊大渊为盟主，求女帝赐予血岩和神光造物。我赵国也签，镂铜矿、露天雕全用来换高人的神物。求同上，求自量。古代的武力战争已经结束，九州经济联盟正式确立。大量在现代早已灭绝的珍稀草药、千年野山参、极品紫雪灵芝，正源源不断地通过跨位面落缝堆满我的仓库。但我在现代的商业战争才刚刚拉开帷幕。顾董，出事了！华尔街的几个国际医药资本巨鳄盯上我们了，他们眼红我们的紫血灵芝抗衰老特效药，不仅联合切断了我们的海外供应链，还调集了上亿资金，准备在明天我们的产品发布会上对大渊神草最恶毒的恶意做空和舆论绞杀。他们扬言要让我们的民族品牌胎死腹中。恶意做空、绞杀民族品牌，连统帅百万大军的古代霸主都被我玩成了流水线代主场。区区几个自以为是的华尔街资本家也敢来抢我的蛋糕。通知全集团，明日产品发布会照常举行。我要让这群吃人不吐骨头的海外资本见识一下，惹怒一个背后站着整整一颗星球资源储备的男人，下场会有多惨。不可能！这绝对是 3D 特效，是合成的。全球的药材市场都在我们埃托资本的监控下，你们不可能，这绝对是骗局，不是特效。老夫无颜表面的天然角质光药，那些灵芝表山针上的珍珠疙瘩，你些竟然垄断了一个从未被现代工业污染过的原材料圣地。理查德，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你们华尔街引以为傲的所谓全球供应链，在老子眼里不过是小孩子过家家。你们断了我的化肥催熟药材，对不起，我用的是纯天然无污染的野外神草。你们断了我的现代包装厂，没关系，九州大陆7大王国的顶级御窑正在给老子当流水线代工厂。跟我玩资本绞杀，跟我玩供应链断绝，你们掐断的只是现代社会几家不入流的供应商，而老子的背后站着整整一颗星球的源头资源。一颗星球，你到底是什么人？1000万美金，理查德，回去告诉你的主子，今天收盘前我会以大渊草的名向全球发布靶向创赛老特效药，不仅无限量供应你们国巨头同类产品的1/10。你们不是喜欢做空吗？今天老子就要用整整一颗星球的恐怖产能把你们圣母坚信活活爆仓撑死。顾先生，我错了，求你卖给我哪怕1两药材。理查德先生，你刚才说要全面封杀我，现在我宣布，大渊神草集团将彻底拒绝所有外资入股。我们的特少药庄将依托国内的乡村振兴战略，在老家里全球最大的中草药深加工基地。我们要把核心技术与产业链永远留在华夏的土地上。至于你们这些海外吸血资本，从今天起，你们连我们的一片药渣都买不到。保安，把他给我扔出去！室外有人，大渊威仪，面冲水头神经之迷途突绕出刺鼻的黑烟，10万恐慌，皆以为过触怒了钢铁神兽。该死，我怎么把这么重要的事情给忘了？我只给了他们现代工业的产品，却没有给他们驾驭这些产品的文明软件。神兽息怒啊！求神兽降下甘霖，救救我的百万百姓吧！苏清渊，那些根本不是什么神兽，他们只是没有生命的工具。祭拜如果管用，还要科学干什么？是工具，科学，物理。工部尚书，别跪了，给朕起来！陛下，不可呀，会触怒神明，降下天罚的呀！闭嘴！世外有人说了，这世上没有神明，只有科学原理。合集。修好了，这
不是妖术，这是神迹背后的真理。大渊子民，自今往后不敬鬼神，只学科学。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这才是真正的上鼎盛。顾老弟，出大事了，快跟我下楼！怎么了，秦董？难道那帮残兵败兵还敢来闹事？不是，是上面是有大佬来了。顾老弟，你自己看啊！顾老弟，你搞出来的那些现代绝技的纯野生药材，彻底惊动上面了。国家队亲自下场来接你了。从国产牛马到异界执政国师，再到与国同行的护国柱骨，这跨越双界的终极对决，老子今天就陪国家队狂飙到巅峰。顾长生同志，你拒绝外资诱惑，死守华夏中草药核心技术的骨气，国家看在眼里。你上交的那批紫雪灵芝样本，经过国家实验室连夜检测，补全了我国中医药非遗传承的历史断层。国家绝不允许这样的爱国企业家被海外资本欺负。李老，我顾长生生在华夏，这核心技术，哪怕我粉身碎骨，也绝不卖给外人一分一毫。好，从今天起，大渊神草集团正式列入国家战略扶持重点项目，看哪个海外资本敢动你一根汗毛。世外有人，大渊面临倾覆之危。九州经济联盟虽立，然天道不公，今日竟爆发了蝗灾。遮天蔽日的蝗虫群宛如黑色的沙尘暴，正以席卷之势疯狂吞噬六国农田，直逼我大渊边境而来。100万亩杂交水稻若被蝗虫过境，不出半日便会只剩光干，10万劳工与百姓将彻底断绝生路。大渊危在旦天，求有人降下神法。数以百亿计的飞虫天灾，靠我一个人去买农药，根本是杯水车薪。既然国家队已经下场，老子何必再单打独斗？李老，如果您信得过我，我需要立刻调用战略储备库里最先进的农业植保无人机机群，以及成吨的对人体不害的最新型生物灭红试剂，10万火急。听着，顾国师的请求就是命令，立刻通知机场调集50架大型运输直升机，将华南农机库里的3000架最新型重载直报无人机、500吨生物灭虫剂，在2个小时内全部空投到顾长生的指定仓库。完了，九州完了，神兽再厉害，也挡不住这遮天的天法妖虫啊！女帝陛下，我等愚昧，我赵国愿彻底废除国号，不称臣，只求与大渊人为一体，加入这伟大的文明，求陛下接纳。我燕国也愿废除国界，愿尊大渊为九州共主，大楚国愿永世追随大渊。在能够逆转天灾、造福万民的绝对现代科技底蕴面前，六国诸侯彻底放下了所谓的王权霸业，不称霸，不割据，只求在这棵科技巨树的庇护下，让子民吃饱穿暖。不流血的大一统，这才是真正的功德无量。这是秦董，立刻帮我联系国家博物馆馆长，还有故宫最高研究院的所有顶级院长，快把所有老专家都叫上！老子这次要把现代历史界的天彻底捅破了！顾先生，如果你现在承认这是你们公司为了炒作而用 AI 技术搞出的高仿赝品，或许还能在国际上保留一点体面。否则，等碳14的检测结果出来，全世界都会看到你们捏造历史的丑态。废话少说，撤。这不可能！碳14显示，这纸张和墨迹的年代完全吻合，没有任何现代化学做旧的痕迹。这猪血的包浆是纯自然的，
这居然是真正的真气！天佑中华呀！老祖宗的东西终于回家了。这笔数，这药方，咱们华夏的文明从来就没有断绝过。史密斯先生，看清楚了吗？这就是我华夏5000年的文明底蕴。你们靠着掠夺和强盗行径建立起来的文化霸权，在真正的华夏至宝面前，连个屁都不是。今天，我顾长生以一个华夏实业企业的身份，在此郑重宣布，这批绝世国宝，我将无条件、无偿捐送给国家博物馆，让他们永远陈列在华夏的土地上，供14亿炎黄子孙瞻仰。我不仅要用实业振兴乡村，我还要用这无价的文明火种，点燃华夏民族最极致的文化自信。顾先生，九州已安，盛世如您所愿。这第一杯庆功酒，青鸾想当面敬您。顾先生，这杯酒，清渊等了很久。您看这杯中之物，是用您当初降下的第一批杂交水稻，辅以大渊国甘泉亲自酿造的稻香酒。若无您当日那一场高压水枪的倾盆甘霖与神级两种，清渊早已化作焦炭，九州也早已沦为炼狱。苏清渊，这杯酒我也敬你，是你那株濒临灭呆绝的紫血灵和青囊书，让我在现代商战中挺直了脊梁，粉碎了西方资本的垄断和文化霸权。我们是互相成就。怎么回事？清渊，快！趁通道还没关，我立刻去采购1000台大功率发电机和1万吨化肥，我给你送过去以备不时之备。一旦通道关闭，你们遇到天灾怎么办？顾长生，不用了。离我的设计多少？顾先生，您还不明白吗？您赐予我们的，从来不是什么虚无缥缈的神迹，而是科学，是结论，是真理，是让我们站起来自己掌控命运的火种。那是百姓自发为您立下的农祭先贤纪念碑。我们不信鬼神，只敬先贤。九州已经不再是那个需要您时刻投喂的婴儿了，文明的火种已经点燃，哪怕跨位面的通道今日彻底断绝，大渊国也绝不会再倒退回黑暗之中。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从迷信皇权天授，到尊重科学实验，这才是真正的降维救赎与文明跃迁。顾先生，愿华夏繁荣昌盛，实业兴邦。苏清妖，愿九州风调雨顺，文明不朽。